围攻秀山郡，但秀山郡兵力薄弱，恐怕撑不了多久。弟兄，我即刻飞鸽传书，让楚卫兵马前去增援，定保尊夫人平安。 娘子，娘子，你睁眼看看我，你睁眼看看我。为什么？为什么对我这样？ 为什么呀？为什么？女施主。 不瞒一别，女施主一向可好？我没有见过吗？且听我慢慢道来。红七啊，想不到你没死啊！原来你死以后，能有个人给你这样的待遇。 谢谢大师。娘，我回来看你了。爹，本来你还有点担心吧？ 活着回来就好。你这么有出息，你娘一定会高兴。如果她知道你有本事给她报仇，她会更高兴。爹，我没忘。我相信你在比武大会上说的话，大战段之心不是为了帮主之位，就是为了比武。 我就是想试一试一阳指的厉害。那要是我打不赢段志兴，我也打不赢段义长。他还不知道你要去杀段义长吧？爹，我在想，跟我们有仇的是段义长，跟段志兴好像……你是想说，祸不及子孙？
我知道你把段之星当兄弟，当年我也把段义长当兄弟。如果你说的有一个字是假的，我就把你千刀万剐！我用人头担保，段义长不但没有派援兵，还把楚威的兵马派去了大理城。为什么？为什么他要这么做？16王篡位，他带着兵马回去夺取皇位了。为了皇位！大哥，你拿他当兄弟，替他卖命，他呢？他却当你是一条忠诚的狗。段义长！啊！君山红漆之灵位，我们两个居然对着你的灵位泡澡。那一火他脾气挺大的哈，给我们两个人一人一个耳光。所以他叫一火吗？也对，这样才对得起他的名字。我找不到他，怎么办？他不想见我们，他不会让我们找到他的。这是贡品，这样不太好吧？我当然知道是贡品，那供给我的嘛，不就是我的了吗？现在我请你喝。哎呦，有道理。来，哦，好了。哎，抱歉啊，我在擂台上出手重了，你没受伤吧？哎呦，这话应该是我说吧？别忘了，我还差点赢你呢。要不是你跟我一起打的话，我的降龙18掌可上不了这一层。要不是你帮我练气，我这一阳指啊，也突破不了这个瓶颈。这次我输了啊，输得心服口服。我再练练啊，我们再找一天过过招，看谁才是真正的天下武功第一。上次你打赢我的时候，我也是这么想的。哎，你什么时候回大理？哎呀，你这小子，催我走啊？不是，我是怕你回大理以后没人陪我喝酒。那我们今天就好好喝个爽，喝个爽。传功长老到。长老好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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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久不见，长老好，好久不见，长老好，长老好。感谢诸位参加本帮第18代掌门传位之礼。我们丐帮呢是叫花子窝，一切粗陋简单，还望大家见谅，见谅。对，这才是叫花子办的事儿吧？拜见帮主。哎，伯父没来啊？哦，我让他别来了。照他们的规矩，这丐帮所有弟子都要对我行大礼，他在多奇怪。也对。怎么你这帮主的衣服比弟子还要破？全帮最破。衣服破归破，但这9个袋子，我也曾经有过配上这9个袋子的梦啊。袋子越多，责任越大。是啊，袋子越多，责任越大。帮帮我。
兄弟。时辰已到，有请打狗棒。心小小浪滔滔，何惧一面流浪？最终一场缥缈，降龙剑今朝，正道道。帮主，各位，这便是打狗棒，本帮帮主的信物。这块布就是本帮第9代帮主乔帮主威震江湖、振兴丐帮时穿过的袍子。借此提醒代代帮主，拿起这打狗棒，便是拿起了本帮万千弟子的期望，拿起了保家卫民的匹夫之责。弟子洪七，谨遵祖师爷与历代前辈的训诲。天元长老，人找到了。大胆！谁让你闯进来的？啊，他是我管辖的执法弟子，正在查一件大案。我收到密报，有人想借比武大会挑起本帮与大理的纷争，引发武林混战。高长老，请放心，我可以担保，大理绝不会为难丐帮的。我当然知道世子你没有恶意了，但如果不巧世子死在了擂台之上，那大理岂能不来兴师问罪啊？大家也都看到了，世子差点就被奸人所害呀。但奇怪的是，以世子的功力，奸人的摄心术应该不足为惧，但世子却中招了。哈哈，想必其中一定有什么内情吧？在下当时只是一时疏忽。世子啊，你就不必再替那个奸人所隐瞒了。这摄心术的幕后之人，我们已经抓到了。押上来！押上来！快放了他！谁让你们抓他的？如此为难一个女子，不怕被武林同道耻笑吗？帮主息怒！随意放过一个恶人，本帮更会被耻笑。据探子报，就是他蛊惑世子上擂台，想借机挑起丐帮和大理的仇恨。不是的，是我自愿要上擂台的。世子，刚刚我不是跟您说了吗？但凡您在擂台上出什么意外，那大理跟丐帮肯定势同水火，兵戎相见呐！妖女挑动武林争斗，祸害苍生，其心可诛。对，不是这样的，不是的，不是这样的，不是。我有话说，我可以担保，这位女子绝无恶意。哦，帮主如此断言，难道你与此女非常熟识？我确实与这个女子非常熟识。那你可知她身份特殊？她便是大理未来的世子妃。这个妖女啊，居然不守妇道，勾引帮主！这分明就是用美人计挑起我们丐帮和大理的争斗，大伙说是不是？诸位，我们丐帮也不会轻易破坏别人的名节，更不会给世子戴绿帽子，是不是啊？那帮主到底知不知道此女是世子妃呢？如果不知道，那就是此女红杏出墙；如果知道，那就是帮主夺人所爱了呀。
那又怎么样啊？我还知道你老婆是你老婆呢。那到底是你老婆红杏出墙，还是我夺你所爱了？我说高长老，你这执法长老是怎么当的？许长老所言极是。世子，这把刀世子认识吗？这把刀便是从此女身上搜出来的，想必是定情信物吧。武林大会上，大家都看见此女扇了帮主一巴掌，还说帮主一次次的骗她，这算不算有凭有据啊？许长老，帮主明知她是世子妃，还继续与她来往，帮主算不算行为不检点？事情是这样的，事情不重要，重要的是下面武林中人都在看着呢，你不能与整个的武林为敌。按帮规，淫人妻子者，什么责罚？杖40，赶出本帮。这事该怎么了结？还请帮主明鉴。我宁可跟你们所有人为敌，也不愿意把脏水泼在他身上。帮主，他还不是帮主呢。帮主以及在场的各位，有一件事情，在下必须澄清。长老们和帮主，请允许在下说几句。这位姑娘根本就不是世子妃，就算她愿意，我也不愿意。她的容貌怎么配得上我这个世子呢？当初我就是因为看不上她，所以才逃婚的。这订婚都还未理成，这姑娘没有婚约是自由之身。那各位啊，还有高长老，敢问咱帮主有罪吗？世子，你就别再为他开脱了，他可破坏了你的名声啊！哎呀，事已至此，丢人就丢人吧。我逃婚之后，父皇悬赏了我的下落。你们不相信，可以去看一看，那悬赏还在呢。误会，误会！大家都听到了吧？世子大人有大量，把事情都讲清楚了，不像高长老胡说八道。误会已经解开了，今后若是有人再造谣，挑拨本帮与大理之间的关系，我以丐帮之名，绝对会追究到底。高长老还有话说吗？大理也会追究到底。已无大碍，休养几日便好。啊，告辞了。多谢大夫。多谢。幸好一会儿姑娘的伤势没什么大碍，这下终于可以放心了。当初就是因为这把刀，他把我错认成你。我一开始就知道她是未来的世子妃，但并不知道你是大理世子。如果不是我逃婚，送他那把刀的人，就会是我。
但如果这样，我就不会遇到你，就不会在这儿，就不会上擂台，不会有如此奇遇。一会儿也不会认识我。命中注定，都送你。没想到那两个臭小子还真的是兄弟连心呢。他们要是这么好对付，你也就不用找我来帮忙了呀。哼，还不是你的什么一箭双雕之计，现在一只雕没射下来，我差点被射下来了。丢下一个天大的绿帽子，他都能接得住。这个段志兴，比他爹强多了。当初把我赶出丐帮的就是高长老，现在我当了帮主，最害怕的就是他。他这次抓一伙就是冲着我来的。难怪，他处处与你针锋相对。嗯。你带他回大理吧。我带一伙？不，好你个红旗！这就是，刚一见面又想甩掉我。高长老不是那么好对付的，我怕他会再加害于你。有事儿一起扛，没什么好怕的。两位，其实我们这儿有3个人，其实3个人扛，比1个人强，不是吗？对。你怎么也不行？你现在的功夫早就不如我们了，而且你还有伤，你留在这碍手碍脚的，你想害死我吗？是吗？红旗，你又来这套，也没个新鲜的。你还想要个新鲜的？我也没有办法，他醒着他肯定不肯走。等他醒来，我们2个就死定了。那也没办法，就先不管了。你赶紧带他走，记得避开丐帮的人。让伯父送他吧，我留下来陪你。我们约定好的，要一起闯荡江湖。我还有件事要告诉你。记得我为什么要去大理吗？你说要去找一个仇人，杀我娘的仇人。找到了吗？仇报了吗？伯母的仇就是我的仇，告诉我是谁，回到大理，我替伯母报仇。他就是你的父皇。交你这个朋友，我红旗不后悔。当初咱们说好的，我帮你对付红旗，
你把段志兴交给我。他和一伙离开君山了。那我要知道他们去哪儿了呀？丐帮耳目众多，高长老，帮个忙吧。我现在已经借口养病，避避风头。我劝你，离他们远点儿。这么说，高长老是不愿意帮我喽？那我还不是拜你所赐。现在全天下都知道我跟他们两个结仇了，但凡他们出点岔子，所有人都认为是我干的。很有道理。我有一个绝佳的办法，能让你永远脱离干系。哼，行了吧，我再也不要听你什么狗屁馊主意了。你给我喝了什么？很珍贵的。香芋虎谋皮就要随时准备被虎吃掉。真是大开眼界呀！高长老，你好好养病啊！我答应帮你做的事，我做到了。我答应帮你找的人，我也找到了。这有2条道，该走哪条道呢？老规矩，请葫芦。哎，还葫芦啊！我求你了，别了，咱们走那条。你这是不信任我的葫芦啊！我是不信任你。走吧。等会儿我。这。帮主，如何呀？还不错，如果再加点酱油的话，就更好吃了。你也拿一个。哟，我是说啊，帮主的打狗棒练得如何了？你说这个呀？招数已经差不多了，但就是还有些变化没有办法参透。要是那个师傅在就好了。谁呀？没什么。哟，你来干什么？启禀帮主，那高长老因病啊，今儿又没来议事。只要有我在，他那病好不了。已经10多天了，要不要派人去看看？哎呀，来不来随他嘛。等过阵子帮中事务安定了，我也得出去一趟。到时候要请长老你多费心了。啊，请帮主放心，我一定会尽心尽力。那不知帮主要去何方啊？远方。没想到我还能回来。是啊，这回你可以名正言顺地领取50两赏银了。嘿嘿嘿嘿，我买块地，娶个媳妇儿，再生一大堆孩子。哎，对了，按理来说我把你带回来，是不是能问他们都要10两银子？按理来说我是自己回来的，你应该1文钱都拿不到。那算了算了，还是那50两吧。走吧，走。这。
萤火姑娘，吃点东西吧。萤火姑娘。你得大声点，我听不到。你说什么？哦，稍等稍等。你有病啊！咬你那么狠，你都不疼吗？真是个木头。只要能够排遣姑娘的怨气，就不疼。愣着干嘛？把穴位解开呀！啊！哎呦！啊，对了，明日呢，我去通知挪乌族的人接你回去，因为听说只有你母亲才能管得住。啊，没关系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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的衣服自己弄，男女授受不亲。我也让你尝尝动弹不得的滋味。我那也是不得已啊。我这也是不得已的。不过你放心，我回去会告诉红七，他没有看错你，你是个君子。你不能回去。你已经完成了兄弟所托，后面我再发生什么，也不需要你负责了。萤火姑娘，其实我这么做，也不只是为了兄弟，也是为了你好。我呢，就随口问一句：如果是我先遇到你，会怎么样呢？我要杀了你！我要杀了你！啊？我只是随口问，不必这么生气吧？只要你一死，不但大理会乱，只要你一死，不但大理会乱，乌蛮也会变天。乌蛮也会变天。什么？放心，放心，一刀杀了你。太便宜你了。世子，世子，你先别动啊，我只能暂时止住血，马上会叫太医过来。他怎么样？这个刺客，我会带他回去好好审问。不是刺客，他是萤火。萤火。大壮，呸！下雨了吗？你醒了？你没事吧？你再碰我，真的要出事了。我就说嘛，扎了这么多刀，肯定有事儿啊。以后也是，下手也太重了。你要起来吗？我扶你。小心你，放过我吧，大哥。你刚那一下都要了我的命。萤火他现在怎么样？萤火现在应该在太医院呢。哎，我问你，你怎么惹萤火呢？扎了你那么多刀，刀刀避开要害。难道说你想非礼他？你要我扎你吗？开玩笑，开玩笑。太医说了，你得静养，不能动气。
陛下，父王啊，你呀，回到了大理，为何不来见我？要不是这位朋友报信，你已经身首异处了。你看我干嘛呀？是你让我去领赏的。你们这么长时间没见了，肯定有好多话要说，要不我先告退了。好。你这位兄弟是个好人，这次出宫，是不是认识了不少朋友啊？是，我遇到了个知己。好事啊，为何要叹气呢？他叫洪七，他父亲叫李洪。父皇认识。哈哈，这世上同名同姓的人很多。陛下，启奏陛下，臣来给殿下换药了。来吧。医火在太医殿，对吧？是的，殿下。那他现在的状况如何？这……说吧，朕也想知道。他时而疯癫，时而一动不动。他为何要刺杀你？我也不知道。本来还好好的，说话说着就像中邪了一样。中邪？不行，我得去看看他。殿下万万不可激动，万一伤口又崩开了，你先好好休养，父皇先替你去看看去。难道是蛊虫？果然是蛊虫。他们已经钻入到你的血肉之中了。你是何人？竟敢用武林禁术？陛下不记得我了？我给你提个醒，20年前你也对我说过同样的话。知脑蛊虫是禁术，你就不怕被武林追杀吗？我以为你死了。我仇还没有报，怎么舍得死呢？你怎么变成这个样子？为了逼出蛊虫，我用了更邪毒的巫药，那痛苦比你想象中还要强1000百倍。堂堂7尺大祭司，变成了无耻的怪物，这都是拜你所赐。我熬到今天，就是要让你加倍偿还。你这是咎由自取。我劝你回头是岸，不然我就要替武林除害了。
乃是天底下最厉害的杀气。挪乌的世子妃杀了大理的王，和亲变成了阴谋，大战在即，大理必将覆灭。我就带领撒族占领乌满，最后占领整个南疆。你这么做，撒族和乌满的百姓也会遭屠的。一将功成万骨枯，打仗哪有不死人的呢？你可以不打仗，这由不得你。